生化危机9安魂曲解禁到现在已经有1周多的时间了哈。本作依然使用的是卡普空自家的 RE Engine。一直以来呢，很多玩家都有一个刻板印象哈。现在啊，这个日常的技术水平好像都给人一种貌似不咋地的感觉哈。甚至有一些日本游戏的画面，现在看起来还跟 PS3 和手游的感觉差不多呢。但事实真的如此吗？带着这个疑问，我把生化危机9画面绘制的过程从头到尾的分析了一遍。那么生化危机9的游戏画面是怎么画出来的呢？日常的技术水平真的都很拉胯吗？游戏设置里面路径追踪追的是个什么呢？这一期刀客就来带大家看看生化危机9都有什么黑科技。首先呢，我在游戏里面抓取了一帧提交给 GPU 的渲染指令，想看看这一帧画面到底是怎么画出来的呢？结果在查看这一帧指令列表的时候，我发现了一件挺有意思的事情啊。这一帧里面计算着示器指令的数量非常的多，已经极为接近绘制指令的数量了。另外还有一个很明显的特点是，在这一帧里面 indirect draw 也就是间接绘制的数量非常的多，超过了总绘制指令数的80%以上。这就意味着很多绘制指令其实并不是 CPU 直接提交的，而是由 GPU 在前面的计算阶段生成出来的。从这些特征其实就可以看出来 RE Engine 的渲染管线高度依赖 GPU 上的计算和调动能力，是一种非常典型的 GPU driven 也就是 GPU 驱动的渲染架构。而在传统的游戏引擎里，大部分工作都是由 CPU 来完成的。 CPU 会便利场景中的所有模型，然后一条一条的向 GPU 提交绘制指令，让 GPU 去绘制每一个物体。我们在手游或独立游戏中经常见到的 Unity 引擎，在 Unity 6之前的版本里面大部分用的都是这个套路，但随着游戏场景越来越复杂，模型数量越来越多，这种方式很容易受到 CPU 性能的限制。而 GPU 驱动的思路正好相反，先把大量数据交给 GPU， 然后让 GPU 自己在显卡内部完成筛选、调度和计算，最后再决定哪些东西需要真正的被绘制。这样不仅可以减少 CPU 的压力，也能更好的利用 GPU 本身强大的并行计算能力。简单来说，在这种架构下， GPU 不只是负责画三角形，它还会参与很多渲染流程本身的计算和调度工作。需要说明的是，在真实的渲染过程中，不同功能的计算任务往往是交错在一起运行的，而不会被整整齐齐的分成几个阶段来运行。所以我们不会完全按照指令的顺序来讲，而是按照功能把整个渲染流程大概分为4个主要的阶段来看。这4个阶段分别是空间结构数据生成阶段、几何处理阶段、光照计算阶段以及最后的屏幕后处理阶段。我们先来看看第一阶段，生成游戏场景的空间结构信息。在 RE Engine 里面，这部分主要是通过一种叫做 SDF 有符号距离场的数据结构来完成的。简单来说， SDF 可以理解为一种用来描述场景里每个位置离它周边的物体有多远的一个空间数据。引擎会在 GPU 上维护一张3维的距离场纹理，里面记录着场景中不同位置到最近物体表面的距离。如果一个位置正好在物体表面上，那么这个距离就是0；如果在物体外边，距离就是正数；如果在物体内部，距离就会是负数。所以通过这样一张距离场，引擎就可以快速知道空间中任意一个位置离周围的几何体有多远。有了这样一套数据之后，引擎在做很多计算的时候就会方便很多，比如判断一个位置是不是被遮挡，光线是不是会被挡住，甚至是环境光遮蔽，这样的效果都可以通过查询这套距离场来完成。在生化危机9里，这套 SDF 并不是每一帧都从头计算一遍的，而是通过一种叫 Clip Map 的结构来分层维护。简单来说，就是在玩家周围维护几层不同精度的距离场，离玩家近的区域精度更高，远处的区域精度就会相对低一些。同时在更新距离场的时候，还会使用一种叫做环形更新的方式，让整个距离场可以随着玩家的移动不停的滚动更新，而不需要重新生成整张数据。这玩意儿用人话来说呢，其实就像我这个动画里面演示的这样，当玩家在场景里面移动的时候，距离场的数据其实并不会整体重新计算，原本已经算好的那部分区域是可以继续复用的，引擎只需要在边缘补上一小圈新的区域就行了。也就是说，每一帧只更新一小部分数据，而不是重新生成整个 SDF 数据。这样一来，就可以保证更新频率的同时，把计算成本控制在一个比较合理的范围内。也正是因为有了这样一套空间结构，在后面的光照计算阶段，引擎就可以利用这些信息来进行各种各样的计算。其中的一个例子就是利用 SDF 来计算环境光遮蔽效果。相比单纯在屏幕空间里计算的环境光遮蔽，这种方式在视角变化的时候通常会更加稳定，也并不容易出现在屏幕边缘或者存在动态遮挡而导致的 AO 缺失或者跳变的问题。在空间结构更新完成之后，我们就来到了几何处理阶段。在这一阶段的开始， GPU 会先更新这一帧的一些动态几何数据，比如角色的骨骼蒙皮动画、角色身上的布料模拟以及场景里的粒子系统等等。这些计算基本上也都是通过计算着示器在 GPU 上完成的。之所以
以把这些工作也放到 GPU 上来做，主要是因为这一类计算往往涉及大量的顶点或者粒子数据， GPU 的并行计算能力特别适合处理这种任务。从 GPU 指令调用的统计来看，这一类动画和物理相关的计算其实占据了这一帧内计算着色器调用的大头，也就是说 GPU 在这一阶段参与了大量的动画和物理计算工作。这些动态几何体更新完成之后，接下来就会进入真正决定场景里哪些模型需要被绘制的阶段。在 RE Engine 里面，这一步并不是简单的让 CPU 去便利所有的模型，然后一个一个的提交绘制指令。相反， RE Engine 会先让 GPU 对这些几何体进行一系列的筛选，比如先判断整个模型是不是在摄像机视野里，如果模型本身不可见就可以直接跳过，如果模型在视野里，再继续判断模型内部哪些小块其实看不见，可以直接丢掉。而之所以能够做到这一点，是因为游戏里的模型在制作阶段就已经被拆分成很多更小的几何块，也就是说一个大模型不会再作为一个整体提交给 GPU， 而是被切分成很多的小块，这样 GPU 就可以更精细的判断哪些部分是真的需要绘制，哪些部分其实是被遮挡或者是完全看不到的。同时在这个阶段，引擎也会根据距离等信息选择不同的 LOD， 离玩家比较远的物体会使用更简单的模型，从而进一步减少需要处理的三角形数量。等这些筛选都完成之后，剩下的模型中真正可见的部分才会进入真正的绘制阶段。不过 RE Engine 在这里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设计，它并不会马上进行完整的材质渲染，而是先写入一个叫可见性缓冲 Visibility Buffer 的数据结构。这里面记录的并不是最终的颜色，而是当前像素对应的是哪一个模型的哪一个三角形之类的信息。等到这些信息都确定下来之后，引擎再通过一次全屏的绘制，根据可见性缓冲的数据生成完整的 G Buffer， 然后才进入后面的光照计算阶段。这样做的好处就是可以做到只对那些真正可见的像素去做最后的材质着色以及光照计算。 GPU 先快速确定哪些三角形的哪些像素是可见的，然后再统一进行材质计算，从而减少了为根本看不见的那些像素产生材质以及光照的计算开销了。这种设计思路其实和虚幻引擎5里的 Nanite 有一些类似，都是把模型拆成很多个小块，让 GPU 自己去决定哪些模型的哪些部分需要被绘制。不过我个人感觉 RE Engine 这套系统的复杂程度应该没有虚幻引擎5那么高。当然了，在游戏引擎设计里，系统越复杂也并不意味着一定就越好，很多时候还是要看它能不能在性能和成本之间取得一个比较好的平衡吧。在 G Buffer 生成完成之后，引擎就会进入真正的光照计算阶段。在这一阶段里， RE Engine 使用的是一种叫做 Cluster Lighting 的光源管理方式。简单来说，就是把摄像机前方的空间划分成很多小的三维区域，然后只计算每个区域里真正会影响到这个区域的光源。即使场景中同时存在很多动态光源，也不需要让每个像素都去便利所有灯光，这样就大大减少了光照计算的开销。这也是为什么在很多现代游戏里，即使场景里有大量动态的灯光，游戏依然可以保持比较稳定的性能。同时在一些效果上，引擎也会结合硬件光线追踪来增强画面的真实感，比如一些间接光照或者反射效果。不过生化危机9看起来并不是完全依赖光线追踪来计算所有的光照，而是采用了一种混合渲染的方式，也就是说大部分光照仍然是通过传统的光栅化管线计算出来的，而光线追踪主要用来补充一些比较难通过传统方法模拟出来的效果。从 GPU 提交的指令以及相关的着色器代码来看， RE Engine 这个光追的本质是在做一种简化的路径追踪，光线会从当前像素的位置出发，在场景里进行少量的反弹，同时还会向场景中的光源发射阴影检测射线。由于每个像素发射的光线数量其实非常有限，所以这些结果本身会带有一定的噪点。为了让画面稳定下来，引擎会把当前帧的结果和前几帧的结果结合起来，同时利用法线、反照率、命中距离等辅助缓冲信息进行时域去噪，逐渐把画面平滑下来。另外在角色皮肤的表现上，引擎还使用了一种叫做 SSSS 的技术，也就是屏幕空间次表面散射技术。简单来说，它是模拟光线在皮肤内部传播和散射的效果。当光线从侧面照射到人物脸部时，皮肤的边缘会出现一种微微发红、半透明的感觉。之所以使用屏幕空间的方式来实现，是因为这种方法可以在保证效果的同时，大幅降低计算成本，不需要真正的去模拟复杂的体积散射过程。这也是为什么游戏里的角色皮肤看起来会比较真实，同时又不会带来过高的性能开销了。在完成主要的光照计算之后，接下来画面就会进入最后的后处理阶段。很多人可能会觉得后处理只是简单的加一些滤镜或者调颜色就行了，但实际上在现代的游戏引擎里面，这一部分往往同样非常复杂，因为它直接决定了最终画面的电影感和整体氛围。首先是景深效果，当画面中某些物体离焦的时候，引擎就会根据像素的深度计算一个模糊半径，然后对画面进行大范围的模糊采样，从而模拟真实摄影镜头拍出来的效果。为了减少计算量，引擎
擎通常会先对画面进行下采样和统计，确定哪些区域需要模糊，模糊的范围有多大，然后再进行真正的大半径模糊计算。不过这种屏幕空间的景深效果很容易出现模糊的效果跟实拍看起来不一样的情况，生化危机9也是没能避免这个问题啊。接下来是 bloom， 也就是泛光效果。当画面中出现比较亮的区域，比如灯光、火焰或者反光时，引擎会先把这些高亮部分提取出来，然后在不同分辨率的图像上进行多次模糊和扩散，最后再叠加回原画面，这样就可以模拟真实镜头在强光下产生的光晕效果。在这些基础效果之上，引擎还会加入一些镜头模拟，比如镜头污渍、光晕、拉丝儿，甚至是镜头内部反射形成的鬼影效果。这些细节虽然平时不太容易注意到，但它们叠加在一起之后，会让整个画面更像真实摄影机拍出来的画面，而不是一张完全干净的一看就是电脑生成出来的画面。最后一步则是色调映射和调色。游戏里的光照通常是在 HDR 空间中计算的，而显示器只能显示有限范围的亮度，所以引擎需要把 HDR 的图像转换成最终可以显示的 LDR 图像，同时还会通过一套 3D LUT 调色表对画面的整体色调进行统一的风格调整。为了减少画面中的锯齿，引擎还会使用时域抗锯齿，也就是 TAA， 它会把当前帧和历史帧的信息结合起来，通过时域采样的方式来平滑边缘，从而减少画面中的锯齿和闪烁现象。经过了这一系列步骤之后，一帧完整的游戏画面才算真正的画完了。所以咱们回到最开始的那个问题，很多人都觉得现在一些日本游戏厂商的技术水平已经落后了，但从生化危机9的渲染管线来看，事情其实并没有这么简单。从 GPU 驱动的架构到基于 SDF 的空间结构，再到基于 Mesh Shader 的可见性测试，以及 Cluster Lighting 混合光线追踪和这一整套复杂的后处理系统，可以看出来 RE Engine 在很多地方其实都采用了相当现代的图形技术，绝对可以算是业界比较先进的游戏引擎之一了。当然它的设计思路和虚幻引擎5这样的通用引擎并不完全一样， RE Engine 更像是一套针对特定类型游戏深度优化的引擎，很多系统的设计都更加偏向实用和性能效率。正因为这样，它才能在保证游戏画面质量的同时，让游戏在实际运行的时候仍然保持不错的性能表现。以上就是刀客对生化危机9画面绘制过程的一个解析了。需要说明的是，由于我也并没有 RE Engine 的源码，所有的这一切呢都是根据 GPU 提交的指令逆向分析出来的。如果分析的有错误的话，希望各路大神在评论区中帮忙指正哈。如果大家觉得我做影片还不错，欢迎帮忙点赞分享这部影片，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以便第一时间收看到我的影片。那么感谢大家收看，咱们下期再见。